看完。讲完。爱玩，快完。大家好，我是汤色的银子。大家好，我是常是烟亏。大家好，我是三社村长。大家好，我汤色申日轩。来选赛道，让你们先选。哎呦，给你哟，们的，要你让。真是。来，选赛道。选啊，谁选啊？大伙轩儿你选的你想什么呢？哦，我选啊。给我来个1号吧。哎，我看到 BOSS，然后是谁啊？亏还是我呀？你选吧。我选，那我来个2号吧。3号、4号、被秒了。 4号啊？问你话呢？3号、4号。 4号。那我就勉为其难选3号吧。啊，不给你。你别选了，你不是要赢吗？你别拿，别开。我现在直播间的常驻音乐就是那天，轩儿那天晚上放的那首歌以后，我现在每天都放，突然给我勾起以前的回忆。干啥？不是，这是大鬼子这边，你给的什么点啊？啊？不是啥歌啊？你也没说呀。削个椰子皮。我啊！哎，不是大鬼子不是要死啥意思？那个哦，给错了。削个椰子皮啊！我知道是哪首。那你把另外一个他去吧给我吧。。啊，行。就修个儿，哎呀，小哥，椰子皮就是史上最强蹭饭男团。这首歌都好久没有听过了。是我那天太巧了。那天我听你在直播间放了以后，我就下回来了，因为有段时间没听这歌了。上头是吗？是呀。真喜欢这首歌。超级面包鸟。我现在每天直播间都是放一首安静的音乐吧，下播了，好动词大词。然后他们就找我说轩儿，这你安静了，我都要睡了，你给我干醒了和平。啊？没事儿，怕什么呀？没事，睡什么睡？起来嗨嘛。又开不出火箭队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我去！有怪力难受啊，就开不出来了。咔！完了，我现在只希望一个事儿，重置版只要出剑盾，我就立马把版本变回去了。应该不会。哎，话说那个剑盾 DLC 你们有没有玩过？还没出呢吧？出了吗？没嘛，不是6月份吗？不是6月份才出吗？是吗？你自己都不知道，你来问我们。几句话超梦。几句话超梦。几句话超梦。啥时候是6月份能打吗？不能抓。对。现在就能打。在哪里打？动脸。他那段时间前一个活动是那个极具化卡比兽出了。讲道理，卡带我都已经卖掉了。啊！你这卖它干啥呀？就当时通关了我就卖了呀。你没必要啊，那还没完呢。但后续会有那个神兽补全计划呢。对呀。再看看吧。他如果说后面东西还很多的话，到时候再买。你再买回来是吧？你是真的，你真牛啊！没啥想说的了。我到了。TP 村长有时候的脑回路不能理解。我跟你讲，我这边有一个改模型的东西。这个你不仔细看，你看不出来它哪里模型改。看后面。能看出它哪里模型改。怎么感觉这肚子是不是变胖了呀？变圆了呀？对，变肥了。他的那个肚子变胖了，一看就看出来了。胖的很呢，比我还胖啊！没办法，那村长轩儿自己胖，自己都看不出来，何况还别的呢？之前有人跟我炫耀，男生他体重不到90斤。
然后我就我操，这值得炫耀吗？对，当时我就懵了，我说这有啥好炫耀？他说，然后后来别人就好多人，好多男生都说自己体重100斤以下，怎么地的。我说你们这帮人，这有什么好炫耀的呢？然后他们就说，我还感觉挺丢人的。对，他们就说我嫉妒他们。们。就是有句话怎么那话我不知道怎么说的，就反正什么男生体重没过120，不是什么娘炮就是什么来着的，就是猴。有这么一句啊，不是娘炮就是猴。不要。小箱子。有点懵。觉醒之时。觉醒之时，来吧！我操！啊，你俩打呀？是谁要死在我的手上？啊！我他妈一句话没讲。神学牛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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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神学牛批。哎呦我去！啊，打起来了。嗯。我没神兽，很难受。哎呦妈的，这打不动了，就有点尴尬呀。血回的没他多呀。你怎么面包鸟又来了？打不动啊！咋了？哎呦我去！我操！不是很有效，不是很有效。哎，我太难了。哎呦，我太难了。还是火焰鸟厉害。冲啊！小狗狗还是不行啊。我刚刚用错神奇宝贝了，我应该先上这个的。上错了。智障！放水。放个屁的水！我把它在地上吹。完了。是下一个。没死，不好意思。打不过呀。我放大水，我跟你讲。这3个神兽这怎么打？对吧？我要羞辱他，我换神奇宝贝。要骚啊！耶！你什么意思？剧毒牙。哎呀！剧毒牙！你要换神奇宝贝死了，怕个屁！暴风雪，死！暴风雪，死！哎呦！水之波动，我会输！吹牛逼，妈的，吓死我！操！吓死我了！就差一点点，他要躲他就好了，对，就能打脸了。对，哎，从今天起3个神兽，我1个，来，我就一句话，我就算是让了，能怎么地？没回满血。以前我让你们说，我现在让了就怎么地了？我有那个身份让，我有那个资格让。啥？水地面加岩系。地面，你水系克他呀？啊，忘了。我想恶系。哦，不是，他是地面跟恶系，什么地面岩系？岩系吧。恶系，他有恶系，你超能系打他没效果，你别忘了，超能系打他没效果，他反正肯定会有一个恶系。有，我先手。啊！你先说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哦，那个海狮。西施。哟。你拿啥技能？我都没看到啊。啊！月亮之力，他是妖精级的。49级打70级。月亮之力啊！克制啊，没办法。不是，我是说他打他没掉多少血。哼，打我呀！不，他前一个技能用的是龙系技能。啊，是吗？打我呀！傻根！哎呦我去！炸毛根！后面还是神兽。你也这么多神兽啊，轩？感觉就我凉了呢。来，奎爷，来，你有个凤凰呢。凤凰好像还有个凤凰好打。我哪有凤凰？没伤害。哦，火焰鸟不是凤凰，不。面包鸟。你看，这拿什么跟他打？打球不动啊！退吧。不。退吧，咱不丢人。退吧。不。咱丢不起那人。打死他。好的。这句好的好骚哟。我要挣扎一下。
啊？啊？嗯，不对，什么东西？挣扎一下我一定。是在做梦，我一定是在做梦，对，挣扎一下我一定是在做梦，这是假的。吸啊！再吸，哎呀，哎，吸不动。呀，被秒了。怎么打我这么痛啊？啊？不是你那格斗这么克我的吗？不是我的班吉拉，我觉得我的班吉拉死的好冤呐、哇，好痛啊！啊！我就一滴血，没吸回来。 2滴血，来吧，轩，我去，自己鼓掌差点就凉了，我天哪！太难了。我觉得当时直接吸的话，应该哎，不会死。等会儿我忘了回血了。你个憨批！你个憨批！你打我干嘛干！你打我！我给你脸了！你打我是吧？我给你脸！来，啊！怎么还看鼠标练练气？哦，鼠标红。我想想这玩意儿是个啥啊？哎呀，火系破吗？不克。这玩意儿是个爸爸。我70级，试一下。哎，他是80，他哎，不是哪里80级了？对，那个不是帕路奇亚喷射火焰，你在逗我啊！不是水系吗？咋的？帕路奇亚不能喷射火焰了？完了，我没什么技能可以打的。这从哪来的火呢？哎，烧到了，谢谢。不是水龙吗？虚张声势，混乱了。炎帝会不会水系技能呢？怎么可能你？想什么呢？不过你看帕路奇亚都会火系技能，没事，打自己。你快闭嘴吧！打自己。死掉。打自己。这玩意儿是龙系吗？龙王系他毒系的是吧？毒系吧，应该。你还真有毒系呢！我操，哦，真有毒系，不好意思。毒家虫吧？是吧完了，完了，金雕被喷了，我操！菜逼，哎呀，你还不是打不过？哎，我去了。啊！这暴风雪就我去了，他对他没效果。对呀，没什么效果。的拜。我有你，是羞辱我吗？是啊，我去，这我能打过圈就有鬼了。这大鬼子好开心啊！你不是羞辱人羞吗？辱我吧！就是你不是羞辱我吗？啊，被人羞辱了吧？这个谁又输了呀？我大鬼子输了，大鬼子输了。一30看就知级以下，道唱吹牛逼上脚。了。行，妥妥的炫牛逼，羞辱羞辱！哎呀！他俩打上了。你把和平关了，把和平关了，你把装备脱了，不要脸！不行，哎，小两口日常打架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了啊！我是探玩社的赢者。哎呀，行了，好吧，感谢大家收看这期的这个他社的神奇宝贝新闻跑会，去关注我们的新浪微博和爱奇艺空间小米电视，我是探玩社的赢者。这是他们说的硬核。玩了，那探玩社的生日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各位，拜拜。拜拜拜拜。